食往来天龙面清明到啊，一定爱食润饼糕，当然嘛要包一罐呢往来元素。最近伫台南好买了市场是闹热滚滚，润饼糕、润饼皮特别黄，因为有染这个往来汁，要个切甲一条一条这个金旋往来，配合各种水果包伫内底，酸甜的滋味，互人食了真清爽，又个兼开鼻。专门食往来，当然用实际行动，就是要挺在地往来龙。 而且啊，伫铁盘顶面铺一个三两个手饼皮就完成啊。验过这个色水比一般的较黄，我见一个片原来是熟悉台湾味，内面有染新鲜的往来酱。凤梨要在中间才不会湿掉。切好的往来搭配莲雾、芭乐、苹果、五花杂色，酸甜袂油袂味，搁较开鼻。这是综合水果的润饼糕，往来我到外销中国，这是成的美食，爱支持本土往来。要让凤梨的销路能够畅旺，所以说把凤梨进入各种食材。 清明未到，台南好买了市场已经闹热滚滚，民众准备这润饼糕的食材，现场嘛做这往来润饼糕。这家庭主妇看到了，拢想要登去试看卖。好，来市长已经完成了啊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因为这个月饼里面有水果，而且它有凤梨，甜度很高，所以应该是全糖。之所以安尼加落去，想要到往来甲润饼糕会食哈，而且即摆才是金旋往来大出的时阵，放开十足有够甜，南入10款料理，拢会使变成一个好滋味。只要发挥创意，就会使增加台湾往来销售量。